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红豆沙蛋黄月饼。首先调饼皮，加入蜂蜜、油、盐、碱水。先把它搅拌均匀，然后加入低筋面粉，再把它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把它揉光滑成一个面团，盖上保鲜膜，醒1个小时。拿12个我们自制的咸鸭蛋，把它煮熟，然后把这个蛋黄剥出来，剥这个蛋黄。是有点麻烦，但是呢，这样保水比较好，口感比较好。接着，我们称好馅料，把豆沙压扁，蛋黄。包到其中，搓成圆团。自制豆沙馅的做法可以看我们的相关视频。好，12个团都搓好了，下面。把饼皮均匀分成12份，饼皮压扁，拿前面做好的圆团这样盖住，慢慢的收口，搓圆。再示范一遍。准备1个50克的月饼压模，把做好的饼团放进去，用力往下挤压。漂亮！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把。压好的月饼摆入烤盘，喷点水，放入预热好的烤箱。烤5分钟后，拿出来，刷点清水。再放进烤箱烤5到8分钟。现在我们把回邮了2天的月饼切开来看一下。哇，满满的蛋黄，豆沙还很细腻。漂亮吧？